星级酒店的招牌菜，我只教一遍。新鲜秋葵去头去尾，水中放油，撒少许盐，水开秋葵烫2分钟，小米辣、蒜末、陈醋2勺生抽、米醋半勺糖、红油、味精，搅拌均匀。秋葵捞出冲凉，有条件的放点冰块，把秋葵对半切开，摆入盘中，浇上调好的汁，酸辣开胃，真的很好吃。